冬天的话你也不会觉得很冷啊。是的、嗯、是的，因为可以看到我们这个车的整车的一个质感，包括它的档位的一个设计，下方的话它是一个镂空式的设计啊。还有呢，其实我们非常贴心的做到一个功能啊，就是我们这里的话、嗯、是我们的手机无线充电的功能，是这个样子。是、哎、不管你手机的话，可就算啊，我告诉您啊，就算咱们手机的话可能在这个6点几寸的话都是完全可以放下的。是是的，是完全可以放下的。包括其实我们也很贴心的设计，只是设计了两个档位，就有的时候的话、嗯、可能我们的档位设计太复杂的话大家会觉得有点多，但是我们这个的话你看档位之下的话就设计了两个按键啊。包括其实你可以看到的是，你看这个车的感觉你是怎么样的一种想法，就是感觉随处可见的科技感、嗯、对，而且有很多小细节非常的贴心、嗯、包括它的车边做的这个包边，还有等等一系列的一些安全气囊啊，都会让人觉得这就好像是一个、嗯、移动的城堡一样，移动的城堡一样。有朋友问说这款车是多少钱啊？这款车呢 是 MAX2.0T 的两驱，是在 13.69W， 知道价格是在 13.69W。 对的，那落地价格你稍微往上加个2到3W 就 OK 了，2到3W 就 OK 喽。来，请我们的小哥哥稍微往我们的内饰拍一拍好不好？谢谢啊。来，我们的小哥哥来到我们的内饰来拍一拍啊，我们主要看一下我们的方向盘以及我们的座椅啊。还有呢，其实刚刚你说的科技感是对的，但是你不觉得我们这款车的话、嗯、其实相较于几十万车我们做到了一个阻尼感吗？一般这种高级的车型才会做到阻尼感、嗯、但是我们今天这款车型的话大家都知道价格是多少钱，可能还最低配置的话可能还没有到12万的一个官方指导价格。是的，但是我们这款车做到了几十万车大牌车的一个阻尼感啊。包括其实我们的旋钮档位的话也是极具有现代感，但是呢它又不失身份感，也就是说它在所有功能包括内